德国的工业巨头的博士啊，他们也用 3D 打印机去做了很多的产品和应用。我们可以看看他们有哪些应用，比如说用 PP 材料或者用 PA 材料，他们所打印出来的一些零件，一些外壳性的东西，还有他们这种硅胶TPE 的这个软度非常高的一个鞋垫 ，TPE 的一个鞋垫。哇，这个也很软，像硅胶一样的啊。这个是他们的硅胶3D打印机，就用这种硅胶3D打印机来把那些硅胶的颗粒把它一挤，然后呢，这里再有个喷嘴从这边喷出来啊，这一层再冲刷一下，然后呢再来这里一层层打印出来。对，这个技术好像是那个阿波格那个技术。我们看看它其他的一些，我记得他们还有做陶瓷3D打印的。啊，对对对，这是他们的设备。博士推出的这款，我们看真正的工业级的 FDM 了，他们的技术是非常有特点的，很不一样。整个系统也非常的复杂。这么一台设备，我估计得去个上百万，或者说几百万都说不定的。这么款设备，可以远一点来看一下，来整体一下看看它这个机器。对，这款设备，他们就是用这种颗粒料来打印的。你看，用这种颗粒料 ，PP 材料TPU 各种各样的材料，凡是颗粒的，因为它的技术已经跟注塑的很近了，相当于可以用注塑级的材料来实现3D打印。